感谢蒙面舞王这个舞台，就是之前很多没有完成想跳的舞台，其实都在这个舞台上完成了。然后把平常一些不会说的话，对，都放在作品里面去表达。然后其实也要特别感谢调皮蛋这个面具，这个名字是我自己取的。其实我戴上了面具，也是摘下了面具，对。然后要特别特别的感谢我的师傅，陪我熬了很多个通宵，有他在，其实我会特别放心。而且他有时候真的很像我爸爸一样，给我很多安全感。然后我想说，你是我最好的师傅。还要特别感谢我的编舞师 Eleven， 还要感谢我的舞团 RMB Crew。如果未来还有这样的舞台，我还会再来。谢谢。